这是肉条吗？这个好吃，这个好吃，这个是甜的。对呀。我跟姐姐就付钱。手要放掉，手要放开，手要放开。好，因为他吃完他就跟你拿，等他一下，看他吃了，对，手放掉。很有经验的。对啊，他是千桥骨，超常来的。厉害！没有了，他吃饱了，可以了。对啊，怎么了？可以去选位。好，一点。你这边做一下。这个轨道在它的对面。耶，这个没有，不要我。
没了吗？好，我看。转错边了，对，很棒。大鱼哦，好大哦，大千里。
应该可以了。妈妈给你用。我烟熏猪肋排。哦，猪肉排不？给你分享你的猪肉排。好。嗯。这样微微摇一下，有摇就好。我都知道，再去斗南买就有了。斗南那个往斗六那路上家具行就有卖的，我去看好几次，超想买。有，他说板桃有。你喜欢这个吗？喜欢，我们。看到什么？有青蛙吗？没有青蛙。很热啊，我们要回去了，好不好？走，我们去回家。可以吗？好不好？妈妈，我要在。